在這裡再次多謝大家到來的朋友，希望你在明年我們找一個可以的話，找一個更開放、更自由、更和平的地方，一起再唱歌，一起再拋開一切的壓力，拋開一切的苦惱、煩惱，去享受一個好和平、好和平、好親切的音樂會，好不好？在這裡再次多謝大家到來的朋友。